家猪长城下，进口黄沙饼，风吹的那个黄沙已经滚完，人人都看着。我叫王天昌，我的儿子叫个王银杰，我的孙子们叫个王志荣。在封大的年代了，就一粒太丢，啥就自己忘了，走开了。不要叫啥球一蹦，把我们的土地毁灭掉。放出太阳，找到新力量，带领的那个家人们就进沙滩，住进了沙窝乡。确实的，刚才说跟啥用用说？自从我们刚进沙漠这山的时候，这沙丘上草都几乎没有。手拿沙漠枪，老伯伯进根上，河北的那个苗木们就在墙面啊，背成了夯当当。我这个是在走不动路的那时候，我说了这么句话：爹爹，你是你要把啥植绿，植不绿的话丢人得很。我只要能住一部落，我这山坡上要栽活棵树，我就这个有这个决心。别动，别动，慢着。四三五百亩地，不饿少了，啥少了。